好的，友人们，开头的话，我们给大家录一个全部的一个食谱吧。啊，有需要什么材料的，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啊。我快速的过一下。然后等一下的话也会有一个表格啊，如果说大家的话在这里的话记不准的话，可以去看看那个表格啊。对，感谢我们陈默老师的一个编辑啊。对了，然后说到这个食谱的话啊，我们如果说乱加那个材料的话，会出现那个不可名状的，还有那个什么失败的那个失败的产物啊。对，虽然说吃了没有什么坏处，但是售卖出去的话不值钱，有吗？所以尽量的话，大家不要去做坏的坏的食物哈，还有奇怪的食物。好了，那这边的话也是全部的一个食谱情况了啊，大家可以点点关注，然后一起去看看我们家园新能力烹饪的一个具体情况吧。家园小铺元宝小铺这边点到能力道具啊，然后其他，然后这里有一个能力许可证，直接买，这样子的话就可以解锁我们的烹饪了啊。家园能力这里在开始这里去解锁，哎呀，对对对，然后的话制作，好的，没问题。我都忘记了那个家园一开始的话需要那个点数解锁的啊。好，没问题。然后这里直接获得1级的话，可以获得一个暖阳被窝、绿野切记，然后一个岛台。友们的话做不同的餐的话是需要不同的一个操作台的哈。然后这里的话啊，要放不同的一个类型的啊，放不同类型的吃的东西的话需要不同的餐垫。比如说它这个只能放甜品，然后的话后面还有一个可以放炖汤，还有可以放那个饮料的啊。对，然后家园等级这边的话，等一下我会拿一个号去升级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其实目前来说按照我们之前的一个升级情况啊，目前来说的话，目前升到3级其实已经够用了啊。来，我们这边解锁了一个灶台，灶台这边解锁的话就是可以去做我们的炖菜类啊，炖菜类的。然后炖菜类的话，我们等一下再跟大家去具体说一下，就炖菜类，然后甜品炖菜类主要是加那个减少冲刺的回复，减少冲刺的 CD。然后的话甜品的话主要是增加就是卖出去的那个产物的价格。对，然后饮料的话主要是增加心得，但这个增加心得有点傻，因为它每天上线就100，所以说你增加心得的话也就是那样。然后这个有没有这个香气的话啊，香气这个垫子的话是可以放那个什么的，像放炖菜的啊。对，你看到这里可以放炖菜。然后3级可以升一下。3级这边有没有？它做菜品的话，它有概率会出现美味的菜品。对，美味的菜品的话，它的能力会提高，然后还有一个它的价格也会提高，价格大概提高10%左右，10%几啊。然后这个提升20%概率对，提升挺高的啊。然后4级这边的话有一个电器能力融合，等一下再跟大家说吧啊。然后4级这边的话也是解锁了一个新的食谱。按照我们之前升级的话，应该是刚好能升到4级、5级都可以升。其实我们到现在的一个升级情况啊，这里的话5级可以解锁我们的白饮料的啊，白饮料。那也就是说5级这边的话也是把所有的3种品类的全部解锁完了啊，全部解锁完。对，目前按照我们之前的一个升级情况有没有啊？我们建造8级，种植10级，采星7级，养鱼10级，然后动物7级，烹饪的话这边今天我是可以升到5级的。目前来说5级其实完全够用了啊，为什么够用？等一下再跟大家去说一下。好的，我们电器这边的话去融合一下，等一下跟大家说一下这个电器有什么用哈。其实总的来说，这个电器的话，其实就是减少一个
最终成型的一个时间。但是的话，它的操作要更复杂一点，有吧？就是按一下电器的时候，我们需要去转3个圈圈啊。对，我们手机端应该是直接可以触屏转，我们那个 PC 端电脑端的话需要去长按住那个鼠标，然后再去转哈。对，这个电器其实感觉也可以不用啊，就大家不用按那个电器键就行了啊。然后的话对，然后这边顺便给大家看一下后面的一个情况吧后面的一个情况，后面的烹饪的情况给大家说一下。后面的话，7级这边有没有？7级这边的话，提升5%的价格，然后后面基本上都是研发菜品了。对，然后等一下我跟大家说一下，就是比较重点，就大家可能平时能用得上的一些菜品对，比较实用的一些菜品，然后其他菜品的话，主要就是首先第一个，去结合1.2倍，有可能下一周有可能有1.2倍上面可能有这个菜品，然后也可能是大家觉得会这个菜品很好看，对吧？觉得做一个装饰的作用，然后的话9级这边也是提高5%，然后9级这边也是有一个比较关键的2个菜品为什么关键呢？等一下跟大家说一下。10级这边的话再提升25%，那基本上10级烹饪的话，就后续我们可以快速的去做我们的一个菜品了对，可以去快速做菜品，去拿去卖了1.2倍的时候但是这个烹饪说实在的，有没有这个烹饪的话，其实跟做家具差不多，跟做家具差不多。然后给大家看一下那个陈默老师整理的一个图的情况给大家看看，也是很明显了然后大家后面去有什么隐藏的菜单需要去解锁的，也可以去看看这个，对，也可以去看看这个表格，跟大家简单说一下这个表格情况吧为什么说有些关键菜品的话是其实低等就可以解锁了，然后有一些是比较高级的。首先第一个大家比较关注的一个就是，首先减少 CD， 主要是大家跑图的时候嘛，对吧？其实3级的时候特殊解锁，这个是特殊隐藏的隐藏的来说，只是简单的说就是它没有食谱的，但是它会给一个提示给你等一下我们去看看这个食谱是什么样的我们的号也是解锁了。对，然后这边的话它的美味的话是可以减少20%的一个冲刺冷却，是目前来说减少最高的，持续6个小时。哇塞，也就是说如果说真的要跑6个小时的图的话，确实可以去做一个去吃一吃。大家平时其实这个不是美味的也能接受了，有没有？18%的一个冲刺冷却，持续4个小时已经完全够了。甜品系这个是炖菜系的，炖菜系是减少我们的冷却甜品系是增加我们的一个售卖。然后饮料的话是可以获得心得，不重要不重要。来看看我们的一个甜品系这边3级其实就已经能解锁15%的一个菜谱了对，隐藏菜谱15%，美味的美味有的小伙伴可能问到美味怎么出呀？美味其实就是有概率出，就有点像我们之前比如说种树然后有概率出柔粉，或者说有概率出更高级的这种情况，对，也算是我们烹饪里面的一个稀有吧，但是它不是很稀有，因为它的概率很高它概率很高，基本上你等到就3级的时候已经概率挺高了，等到10级的时候基本上就是对半了，有没有然后还有一个就是9级这边美味的一个甜心蛋糕，还有榴莲转酥点但是它这里需要9级烹饪，目前来说，如果说按照我们之前升级的一个情况来说的话，是很少小伙伴能到9级的，所以说可以看一看身边有没有什么朋友或者说有心得点比较多的情况下的话，可以去升级一下9级，然后你去他家吃就行了，对，趁吃趁喝。然后茶室5这边的话也会准备，今天晚上也会准备好2个号的一个百家宴到时候的话会在家园里面摆满我们的桌子，然后去给大家去
品尝我们美味的榴莲转酥，对，可以提高我们20%的售卖价格。其实应该一周的话就用上1-2次吧，对吧，友们？其实就用上1-2次就够了啊。9级的感觉目前来说也，首先第一个可能我们正常升级的话达不到9级，然后9级这边其实就只有一个提升售卖价格，这个是相对比较好一点点的啊。好的，大家可以去记一下这个对隐藏的，特别是隐藏的一个材料。如果说大家不太想去尝试，但是其实它那个提示也挺明显的啊。对，也是感谢我们沉默老师的整理哈，大家可以截个图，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下面有一些就是我们今天去测试的时候有一些问题啊，大家可以看看。首先第一个多少级可以去布置厨房啊？首先第一个的话就是我们不需要去升级什么建造等级什么的啊，我们开始的话我们直接去买一个许可证，然后解锁烹饪，然后解锁等级就可以去直接去，像这样子啊，有没有？对，打开我们的建造，然后直接把这几个台呀，刚刚说的吧台、岛台、灶台给解锁出来。对，然后在我们的桌子上去放上我们这个垫子啊，放上垫子的话就可以放对应的一个食物了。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制作食品的时候啊，右上角会有菜谱，这个给大家展示一下吧。给大家实际制作一下，大家就知道了。首先炖菜啊，大家看到那个右下角那个亮了，然后就按右键。对，手机端小伙伴应该是直接点击哈。然后这里的话直接点一个菜谱。菜谱这边的话，如果说大家没有解锁隐藏菜谱的话，它这里会显示一个应该是暗掉的啊，暗掉的。然后这里的话有没有啊？这里的话，大家如果说没有材料，可以直接补充材料。如果说你都没有的话，它补充材料是直接补充到1份的啊。对，直接补充到1份。然后这里来前往烹饪啊，前往烹饪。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个美味加成，然后还有一个烹饪次数，然后有没有啊？这个盐暂时好像没有那个种植物哈，那个甜度好像也可以去加那个，对，甜度也可以去加那个。你看可以加这个甜甜根啊，这甜甜根的话也是可以，好像说也是可以提高这个美味概率的啊。那目前看下来感觉美味概率提升还挺高的啊，就是本来就挺高的啊，然后我们这里看一下前往烹饪啊，我这里的话就不快速烹饪了啊。前往烹饪之后有一个快速烹饪，快速烹饪的话要5次哈，5次的一个手动烹饪之后就解锁快速烹饪。来，首先炖菜这边的话啊，我们按 R 的话就会。有没有按 R 的话会解锁我们的一个电器啊，然后这里怎么玩呢 ？PC 端长按左键，然后转完之后，这里显示绿色亮了，然后就再转一次，满足2次的话就成功。对，然后再按一下，再转一下啊。手机端应该就是直接可以用那个触屏去转了吧，对不对？有没有？手机端相对简单一点啊 ，PC 端可能操作，来还需5分56秒完成烹饪，对不对？然后这个的话需要等待，要不的话你可以花心思，对，花心思去加速也行。然后这里直接加速一手，直接获得了啊，获得一个大度宝袋3万。然后这里的话我们再试一下这个电器哈，刚刚小伙伴有想看看这个电器的，R键来，那你看变成3次了有吗？变成3次了，看到了吗？变成，而且时间过得很快，你们看这个倒计时啊，就很赶。我感觉这个电器真的有必要吗？感觉真没有必要啊。最鸡肋的，不过最后一次的只要1次啊，最后一个只要1次啊。你看，你要刚刚需要5分钟，现在的话需要5分多，然后现在需要3分钟，大概减了一半哈，减了一半的时间。好，这就简单的一个炖汤的，然后给大家去展示一下那个。什么的啊，做甜品的。甜品这边的话，大家应该啊，刚刚也说到了这个15%的榴莲转酥点
啊，这个比较重要一点，给大家去做一下啊。对，9级烹饪才去解锁的啊。然后这里的话也是我解锁的快速烹饪啊。后面大家如果说想来吃的话，直接加我的好友码就可以了。这个就比较简单了，友们。这个手机端小伙伴的话，应该就是直接点开始，然后等这个左边的条快到这个中间的时候再点一下就行了。然后电脑端小伙伴就是点空格键，然后再点一下空格键啊，点空格键，然后等到这里的时候再点一下空格键。但是要长按空格键，有没有？要长按。我知道了，手机端小伙伴应该是长按这个键，咱们电脑端也可以长按，也可以或按空格也可以啊。行，这个也很操作应该很简单啊，没问题啊。但是小问题吧，我们也可以看看饮品的一个烹饪方式啊。饮品的话 ，AD 的一个按哈，有没有？你看到吗？以不同的速度点按 AD。那手机端小伙伴应该就是左右，对不对？是不是左右啊？这个还挺有意思的哈。然后这里要慢速哦。哎呀，这个好久啊，这个真的好久啊。这个饮品要做的好久有啊，要做好久哈。这边慢慢的按 ，OK， 这样子做成了啊。然后刚刚说到的一个每个那个餐桌，每个桌垫有没有？每个桌垫都要对应一个，对，对应一种种类的啊。然后这个的话就是饮料的啊，饮料最小，饮料的甜品的最小，差不多吧啊，饮料的最小，然后到那个甜品的，然后到炖汤的啊，炖菜的啊。然后这里的话摆放一下饮料，确认。好，然后怎么吃呢？有没有啊？怎么吃呢？怎么自己吃，或者说邀请小伙伴过来吃？其实邀请小伙伴很简单啊，很简单。对你比如说在这里面，然后直接邀请一下小伙伴过来就好了。邀请过来的话就可以直接吃了。然后我们吃的其实很简单啊，就按下我们吃用餐就可以了，直接开吃了。吃完之后我们就可以看到这里哈，这是之前的，对，这是之前的哈，这是之前的。等我们吃完之后啊，才会获得 buff 啊。然后这里吃一个榴莲酥，你可以直接结束啊，直接结束。然后把这个饮料喝一口，直接用餐。这感觉还挺好吃的哈，感觉挺好吃的。结束，好的。一般来说的话，吃完之后这里会有一个 buff 有吗？对，有了，有 buff 了。你看，减少冲刺20%啊，然后加20%的一个万象星石，获得。哇塞，这个怎么取消不了啊？我想问。然后这里再把炖菜给大家摆上。你看，这个是最高级的啊，最高级的，美味的一个大肚烧麦。大肚烧麦的话，大家3级就可以做了啊。甜品这边倒是需要比较高等级的20%的。如果大家目前来说没有那么多，没有那么高级的，对，没有那么高级的烹饪情况，也没有那么高级的一个小伙伴的情况下，15%其实也够了，差不多吧。行，那烹饪这边的话，好像就问题不大了，如果说大家有什么其他的问题的话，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哈。对，然后还有一个的话，解锁隐藏菜系的话，刚刚也跟大家去说了啊，有一个比较详细的表格，大家可以对着看看。可以对着看看。好的，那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为止了，感谢大家的观看。大家喜欢的话可以一键3连支持一下，我是你们茶师傅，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拜拜。OK。